内室弯道，伴您进入与神相交的美好安息。同住，以赛亚书57:15，因为那至高至上、永远长存、名为圣者的如此说：我住在至高至圣的所在，也与心灵痛悔谦卑的人同居，要使谦卑人的灵苏醒，也使痛悔人的心苏醒。神住在至高至圣的地方，没有他的怜悯和应许，罪人面对圣洁的真神，只能渴望却不可及，永远不可能与他交集。然而神却给罪人一个宝贵的应许，就是他愿意与人同住。同住的条件是，罪人必须心灵痛悔，谦卑在他面前。罪人的生命是无法靠近神的，但神是爱，他愿意与谦卑人同住，接纳悔改的人为家人。他乐意苏醒谦卑痛悔之人的心灵，赐人新的生命，为每个寻求他的人预备了回家的路，要领我们进入全然幸福的国度。亲爱的父神，你美好的应许实实在在给无路的罪人，给没有盼望的人带来光，带来积极的力量。有太多的人在黑暗中摸索，在绝望中看不见光，没有方向，没有路。神啊，你就是爱，你愿意给黑暗中的人指明方向。你宝贵的应许显明你乐意接纳并与人同住。神啊，感谢你寻找拯救我，也愿更多的人被你寻回。请你帮助我，时刻愿意被圣灵光照，保持一颗谦卑、愿意痛悔的心，能够与你同住、同行、同工。祷告是奉耶稣基督得胜的名祈求，阿们。
像一粒沙，飘荡尘世中，随风来来去去，不知何去何从，直到遇见你，荣耀的耶稣，慈爱公义救主，引我走永生路。耶稣道成肉身，将世为救成肉身，将世为救罪人，宝血奇妙能力，为你披上白衣。耶稣圣洁的主，能使永同住，你。